当我把整颗无花果从这个花盆里面拎出来的时候，我是很意外的发现花盆底下居然有这个东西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佛山二花匠。本来今天这个视频我是不打算拍的，因为有点累。但是呢，当我把这颗无花果从旧的花盆拎起来的时候，我真的很意外，因为呢，我居然发现了花盆底下有这个东西。您知道这个是什么吗？熟悉的朋友应该就猜到了，这个是鸡蛋壳。这是2年前我塞在这个花盆里面的鸡蛋壳，它并没有被分解掉。为什么我会惊讶？第一，2年前我已经知道鸡蛋壳不能被分解，为什么当时我会丢下去？我真的很惊讶。第二，2年的时间，一个鸡蛋壳居然还没有被分解掉。这到底是为什么？第三，现在还有人直接把鸡蛋壳丢在花盆里面，以为这样子就可以帮植物补钙、补营养，实在是太惊讶了。因为直接把鸡蛋壳丢在花盆里面是压根一点作用都没有的，它还会伤害到我们的植物。因为新鲜的鸡蛋壳，它的壳是比较锋利的，这个锋利的壳呢，对于一些老树根来说无所谓。但是一些刚刚长出来的新根来说，那就相当于把一把刀子放在它脖子上，然后呢，你会发现呢，那个植物经常的长着，突然间不长了。您知道原因是什么？谁把刀子放在你脖子上，您都感觉有点风险啊，然后就停止生长了。我这个泡沫箱里面一共种了2棵植物，一棵是这个无花果，另外呢是这棵百香果。老实说，这2棵的植物呢，都长得一般般，并不是说我没有给它充足的营养。大家看呢，这底下放的都是陶球啊，这可是真的花了钱的。另外呢，我们可以从这个土上面很明显的看到这个珍珠岩。当时种这2棵植物是真的舍得花钱，尤其是这棵百香果，这个是网上买的巨无霸百香果、香蜜百香果。我是真的放了大量的心思在这里，但是我发现呢，种了1整年呢，它都不怎么长了。当时我就在想，怎么回事呢？然后呢，后来算了，反正那么多植物，就让它先长一段时间。结果长了2年时间，它也才长得这么一点上样子，还没上架呢。我老实跟你说，这棵百香果今年的上半年，它只有这么高。1半的高度，剩下的高度呢是近几个月突然间长起来的。原因我猜有可能就是因为这个东西了。这个鸡蛋壳放在花盆里面，直接影响了它们的共同生长。虽然说鸡蛋壳里面的确含有营养成分，但是这些营养成分呢，跟石头一样啊，你相当于把一颗石头丢在花盆里面，或者鹅卵石丢在花盆里面，您觉得植物能吸收鹅卵石里面的营养成分吗？不可能了，你放10年了，可能都吸收不了。当然了，鸡蛋壳呢，可能放10年呢，就慢慢会被消失掉。但是呢，我相信呢，它消失并不是因为植物把它吸收了，而是其他的东西把它吸收了而已，是不是啊？所以鸡蛋壳千万不要把它撒在花盆里面。另外，网上有人说我把鸡蛋壳打碎了行不行？我老实的跟你说，打碎跟不打碎呢，区别就在于它能不能让土壤变得疏松而已啊。把鸡蛋壳打成粉末呢，就相当于把沙子倒在花盆里面一样。那植物能吸收沙子的营养吗？吸收不了的。所以呢，无论你任何形式的丢到花盆里面，都是一个道理，植物根本吸收不了鸡蛋壳里面的营养成分。那鸡蛋壳我们该怎样才能把里面的营养给弄出来呢？其实之前的视频呢，我也跟大家聊过，看到吗？这是一瓶鸡蛋壳泡的肥料，已经被我全部的用完了。现在呢，那个瓶子里面还有一点鸡蛋壳的碎末，这就是鸡蛋壳的碎末啊。我就是用这个方式呢，令那个鸡蛋壳的营养呢去溶解出来的，但是也是比较慢啊。什么方法呢？其实大家家里都有，拿米醋、陈醋也可以，只要不含盐的。大家买醋的时候一定要记住看一下配方，里面有酒没问题，但是一定不能含盐。
然后我们买醋的时候呢，就把那个醋买回来，然后把鸡蛋壳丢进去，比例无所谓，你1:1都没有问题，只是分解的速度快慢而已。醋的那个量越多，我们鸡蛋的分解的速度越快。米醋里面的酸性成分呢，可以一定程度上让这个钙元素溶解到那个醋里面，从而我们拿醋给植物使用的时候呢，植物就可以顺便把里面的营养成分给吸收掉。这是目前我觉得最简单、最有效的鸡蛋壳营养的吸收方式。当然，有朋友可能觉得，米醋可能效果还不那么好。这样子的话，您可以往里面再添加点细菌，另外还可以加点红糖。细菌可以采用EM菌，或者是我们做面包的酵母菌，或者喝剩的乳酸菌都可以。这些细菌呢，可以更加有效的分解这个鸡蛋壳的营养。为什么要丢红糖？因为呢，细菌需要存活，它先要让自己吃饱。而红糖呢，就是为了让细菌吃饱了，细菌吃饱了之后呢，它就会强壮，然后呢，才有充足的能力去分解这个鸡蛋壳。千万不要直接就把细菌还有那个鸡蛋壳丢在一起，因为呢，没有吃饱的细菌呢，基本上是没办法去吸收或者是吃掉这个鸡蛋壳的，这样子呢，纯粹浪费。一定要把酸性的米醋还有红糖跟细菌放在一起，最后呢才会被分解的就是鸡蛋壳了，这才是正确的鸡蛋壳养花方式。最后再给大家看一下这个鸡蛋壳，其实这个不完全是鸡蛋壳，我刚才看了，应该这个是鸭蛋这个应该是鸭蛋，因为那个壳相对比较硬一点，但是呢也差不多。您看，放在花盆里面整整2年的时间了，这个连接的位置断口位置，我摸上去了还硬硬的，还有点割手的感觉。我估计这个壳丢在这个花盆里面10年都分解不了，所以这种方式大家千万别用。当然有朋友也会说了，咦，这样子还叫专家，还教人家去养花？老实说，我真的不是什么专家，我只是一个失败者。我是不断的失败过后呢，总结出很多养花的经验。因为我在5、6年前养花的时候呢，就有专业人士告诉我，把鸡蛋壳丢在花盆里面可以给植物吸收钙元素。当时呢就傻不愣登的，信以为真，就把这个操作了，甚至还把这种鸡蛋壳整个壳的丢在花盆里面的这样的操作。这种失败的经验呢，我总结的太多了。这么多年的种花过来呢，我是失败了无数次，每个月都有种死的花或者枯萎的植物，还有各种的虫子处理。然后呢，不断的失败之后呢，慢慢总结出一些成功的经验，比如怎么种无花果怎么种百香果还有蓝莓等等这些植物。不好意思，这2天有点感冒，有点咳嗽，喉咙不舒服，所以今天我本来打算这个视频就不拍了，实在是这个东西让我觉得难受，所以我把这个事情告诉大家，千万不要用这种方法去拿鸡蛋壳养花。好，今天简单介绍这里，我是佛山2花匠，感谢大家，拜拜。